人生天地间，总有一些定律真言，有的时候仔细看看，还真是那么回事。01错误定律，别人都不对，那就是自己的错。02效果定律，在伤口上落泪和在伤口上撒盐，效果是一样的。03嫉妒定律，人们嫉妒的往往不是陌生人的飞黄腾达，而是身边的人飞黄腾达。04方圆定律，人不能太方，也不能太圆，一个会伤人，一个会让人远离你，因此人要椭圆。05口水定律，当你红得让人流口水时，关于你的口水就会多起来。06利用定律，不怕被人利用，就怕你没用。07成就定律，如果你没有成就，你就会因平庸而没有朋友。如果你有了成就，你却可能会因卓越而失去朋友。08馅饼定律，当天上掉下馅饼的时候，小心地上也有个陷阱在等着你。09错误定律，人们日常所犯的最大错误，是对陌生人太客气，而对亲密的人太苛刻。10评价定律，不必好奇别人怎样评价你，想想你是怎样评价他的。11葱蒜定律，太拿自己当根葱的人，往往特别善于装蒜。12留言定律，留言是写在水上的字，注定不持久，但是又传得飞快。13害怕定律，生手怕熟手，熟手怕高手，高手怕失手。14难过定律，为你的难过而快乐的是敌人，为你的快乐而快乐的是朋友，为你的难过而难过的就是那些该放进心里的人。15傻瓜定律，把人家都当傻瓜，那一定是自己傻到了家。16吃亏定律，只要你不认为自己吃了亏，别人也就一定没占着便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